带你一起走完沿海通道的青岩铁路。我们都知道，青岩铁路是我国八纵八横高速铁路网沿海通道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它北起青岛，南至盐城，串联起了山东与江苏的部分沿海城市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将在青岛北站出发，带你完整的走一次青岩铁路。咱们要乘坐的列车是动2145次，它是由青岛北始发，开往到上海南方向去的。其中青岛北至盐城这段走的是青岩铁路。咱们先走到最前面的车头看一下，这个车是 CRH2A 和谐号动车组，同时它也有个响亮的绰号叫带鱼。现在我们一起踏上列车前往盐城。这趟车的上座率非常不错，基本上是满员了。咱们乘坐的列车现在已经驶离了青岛北站。青岛北至盐城这段需要运行3小时15分。青岩铁路全长428千米，设计时速为200千米每小时，共设19座车站。列车目前已经跑满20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。这是青岩铁路由北向南的第一座中间站红岛站，同时红岛站是济青高铁的起点站，目前这座车站暂未投入使用。这座酷似海上波浪形的车站为青岛西站，它位于青岛市黄岛区双凤山路，站台规模为4站台11线，是一座四等站。我们的列车现在已经驶入到山东省日照市，列车也即将停靠日照西站。列车已经到达日照西站，日照西站到了，下车时请注意脚下安全。在日照西站上下车的旅客不是很多，日照西站的站台规模为4台15线，同时这里也汇集了青岩铁路和日兰高铁两条高速铁路。现在即将停靠蓝山西站，这座车站位于日照市蓝山区湖山镇，车站的规模也相对较小。过了蓝山西站，咱们的列车将会驶入江苏境内。望向窗外，我们可以看到家家都是二层小楼，这里已经是江苏十三太保东的连云港市，即将停靠的是连云港市的赣榆站，将会在赣榆站短暂停车2分。列车已经驶离了赣榆站，再停车便是青岩铁路上的重要枢纽连云港站。进了江苏后，除了二层小楼就是一望无际绿油油的大地。马上进连云港了，现在下起了大雨。现在列车正在缓缓地驶入连云港站，连云港站汇集了徐连高铁、青岩铁路以及连镇客专三条高速铁路。连云港站不仅汇集了三条高铁线路，同时还汇集了铁路东西大动脉东的陇海线，这条横跨西北、华中和华东地区的铁路大动脉的起点就在连云港东站。经过了6分钟的短暂停留，列车已经驶离了连云港。刚出连云港不久，看到一条一望无际的河流，这条河流是江苏北部的新沂河，据说这条河有7里多宽呢。这条河动车都走了1分多钟，过了新沂河不久后又来一条河流，这条河流是灌河。过了灌河后，我们的列车来到了响水县，这座车站是响水县站，咱们的列车在响水县不停，现在正在快速通过。我们现在看到列车正在快速通过的车站是海滨港站，这里是盐城市海滨县。咱们乘坐的这趟车从连云港到盐城这段中间是不停车的，目前列车正在快速通过的是盐城市的抚宁县，而眼前我们所看到的这座车站是抚宁东站。这一片的县城特别密集，这座车站是射阳站，貌似车站好像距离射阳县城比较远。咱们的列车已经进入盐城，车速也正在一点点的下降，历时3个小时15分钟，我们的列车正在缓缓地驶入盐城站。盐城站是盐通高铁和徐盐客专的起点，接下来的动2145次列车将会一站直达上海虹桥。